嚟到澳门，猪肉干紧要事，葡挞亦都唔可以放过。上大三巴影相留念就更加是指定动作。应国家主席习近平邀请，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的葡萄牙总统马塞洛·雷贝洛·德索萨今日开展访澳行程，首站就到访同葡国渊源深厚的澳门仁慈堂。参观交流之余，德索萨都为澳门仁慈堂成立450周年揭牌。仁慈堂行程结束之后，德索萨就在澳门社会文化司司长谭俊荣陪同下前往大三巴等景点参观，总统研讨亦都受到旅客及居民的欢迎。参观景点过后，德索萨就启程同特首崔世安进行会面，就澳葡合作交换意见，并于下午参观了葡萄牙领事馆及葡文学校，预计傍晚将会在澳门美高梅同特首进行晚宴。